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有种距离较成毅于书，星和孟子义1年级8年后，三人对比分明。庆余年2刚刚播完，但五竹的纯粹依然令观众感动至今。在这个世界上，若有一人为保护范闲而牺牲，五竹定会毫不犹豫地首当其冲。尽管五竹在剧情的尾声才登场，但却令观众们感到无比兴奋。五竹的扮演者童梦石，仅凭蒙眼后的颜值，便成功俘获了众多观众的心。巧合的是，童梦石曾经参与过综艺节目1年级。8年后的今天，当时的许多同事们各自的发展已经大相径庭，甚至可以说是天壤之别。成毅有流量，但演技堪忧。在1年级的众多演员中，成毅无疑是其中知名度较高的一位。在参加1年级节目之前，成毅已经默默无闻地度过了4年，期间大多出演一些不起眼的小角色，几乎没有引起任何关注。成毅参加了演技类综艺节目1年级，在节目中展现了出色的表现。然而，成毅这1年真正引起一些关注的作品，实际上是《青云志》。成毅扮演了林惊羽这一角色，由于该角色长大后是由王俊凯饰演的，因此引起了广泛关注。当年的成毅还十分青涩，脸上棱角分明，脸型也不像现在这般流畅。由于廉价头套的影响，当时的成毅显得有些呆愣。在颜值和剧情无法吸引观众的情况下，他凭借中规中矩的演技表现，才勉强撑住了场面。成毅在经历了一段低潮期后，流离的播出打破了这一僵局。司凤和玄机的虐恋让观众泪如雨下，而成毅也在这部剧中找到了自己的定位，以破碎感和吐血命运的角色深入人心。成毅在流离中的造型非常出色，尤其是他在剧中戴着面具的众多场景，直接让观众眼前一亮，十分惊艳。成毅在流离之后，稳固了他在古偶仙侠领域的地位，紧接着参演了《沉香如屑》和《莲花楼》等热播古装剧。然而，成毅的问题也十分显著，一旦离开了他舒适区的古装戏，成毅的演技短板便暴露无遗。成毅主演的现代剧《底线》和《南风知我意》等作品反响平平，这与他在这些剧中的表现不佳密切相关。在古装剧中，成毅由于发型的修饰显得非常英俊，但在现代剧里，他的容貌却显得平凡，甚至有些苦涩。成毅一旦脱离了头套的加持和悲惨设定带来的怜惜感，他饰演活泼角色时就会让观众感到不适。成毅在说台词时总是嘴巴张不开，话语含混不清，这种状态让观众非常难受。可以看出，在尝试了几部反响平平的古装剧之后，成毅再次回到了他擅长的古装剧领域。成毅即将播出的5部作品皆为古装剧，其中大部分角色都是他所擅长的命途多舛、性格脆弱的人设。然而，已经34岁的成毅不清楚还能在古装剧中待多久，转型已成当务之急。如果成毅无法顺利突破舒适圈，展示出他清晰的口才，那他的前途确实令人担忧。孟子义有演技但没流量。孟子义和成毅是老同学，当年在1年级节目中离开时，他曾向成毅表白。成毅听完告白，立刻窜到远处，满怀疑虑地说道：“这不会是真的吧？”随后，孟子义解释说那只是个玩笑。然而磕 CP 的网友却有些上头，觉得他们俩还挺般配的，而且他们脸上的表情也带着小心翼翼的试探。尽管孟子义和老同学都出自1年级，但显然他的发展不如他们。当年凭借一张军训照片成为北京电影学院校花的孟子义，确实长得美丽动人。然而，她的美貌带有一丝攻击性，因此她也遭遇了许多非议。
孟子义在《陈情令》中给自己增添戏份，擅自改变了妆容，还与袁咏仪发生了矛盾。这些非议始终围绕着孟子义，尽管他多次回应并解释过，但网友们始终只相信自己的眼见，导致孟子义一直深陷在舆论的风波中。在口碑不佳的情况下，孟子义尽管一直在演戏，却始终未能获得重要的角色。孟子义在大热剧《陈情令》中饰演了温情一角，虽引起了一定关注，但更多的是加戏和带资进组的争议。孟子义的真实性格，直到他参加综艺节目《50公里桃花坞》后，才被网友们所发掘。孟子义果然是个笨蛋美女，思维方式非常独特。即使面对诸多批评，她依旧凭借自己超凡的钝感力快乐的生活。任何看过《50公里桃花坞》的观众都很难不喜欢孟子义。她逐渐扭转了口碑，成为观众们口中的孟姐。此外，孟子义在糟糕的剧集《说英雄谁是英雄》中，依然展示了他卓越的角色塑造能力，使更多观众见识到了他的才华。孟子义饰演的角色在绝望和仇恨中徘徊，他的眼神令人印象深刻，观众们不禁感叹，原来智慧也能如此淋漓尽致地表现出来。这位少见的不靠眼妆来表达黑化的角色，实在令人惊艳。网友辣评，即使在孟子义最受抨击的时候，也没有人质疑过他的演技。孟子义的口碑有所回升，演技也得到了认可，但他仍然缺乏具有说服力的作品和足够的流量。在孟子义即将播出的5部作品中，《九重子》是一部深受观众喜爱的以大女主复仇为主题的爽剧，其风格与《墨雨云间》相似。尽管九重子现在只发布了一些花絮，一张主角骑马接吻的照片却瞬间引爆了网络。网友放话，即便是屎，我也要尝尝咸淡。孟子义确实如他所言，一直在不断进步。虞书欣样样通样样松，与前2位在参演了一些角色后才进入1年级不同，虞书欣几乎是在刚出道便获得了加入1年级的机会。然而，虞书欣和孟子义的处境几乎相同，他们都备受争议，观众的评价也不尽如人意。与孟子义所遭遇的集中攻击不同，虞书欣所面临的舆论阻力要小得多。虞书欣在演艺事业上未能引起轰动，迅速转向新兴的选秀领域，最终以第2名的成绩出道。同样是在虞书欣参演的《下一站是幸福》正式播出。尽管她在剧中只是饰演一个配角，但她将这个角色演绎得生动逼真，成功吸引了观众的目光。随后，虞书欣参演了《少主且慢行》和《月光变奏曲》等作品。尽管没有引起轰动，但剧情精彩且口碑甚佳，是一种观众看过后纷纷称赞的类型。虞书欣的事业迎来了转折点，那就是《苍兰诀》。虞书欣的表演展现了小兰花的纯真与对世间苦难的同情，使得这个角色深深地触动了观众的心灵。与此同时，虞书欣和王鹤棣之间的自然 CP 感令网友们极为着迷，二人的人气也因此直线飙升。然而，虞书欣在《苍兰诀》之后，却开始了频频作死的道路。虞书欣在其《今朝》中以小奶音和浮夸的表演风格，让许多观众难以忍受，导致她的演技口碑持续下降。在现实生活中，虞书欣特别钟爱网红妆容，总是把自己打扮得五彩缤纷，这让观众感到不解。虞书欣确实需要认真提升一下自己的演技，不应再继续朝着稚嫩的方向发展。虞书欣即将播出的2部新剧中，一部是古装穿越剧，另一部是现代偶像剧。2部剧的阵容都相当引人期待，现在就看虞书欣能否摆脱她的奶音了。8年后的1年级，程毅、孟子义和虞书欣的境况各有不同。然而，演员毕竟是通过角色来让观众关注，因此能否持续地塑造出令人印象深刻的角色至关重要。